哦，大哥，你这一台太酷了，自己做的啊，很屌哈。屌翻了，真的是。这怎么搞的？套件自己做？对。这有买到？买什么？套件还是那个齿轮都自己搞？没有，这都自己搞的。我靠，那你个跳！啊，你怎么抓那个拍刺的比例？是有分享吗？还是网络有分享？啊，它翅膀可以摆平吗？还是就要抓那个摆平的时间点？这个等一下我告诉你。哎，快没电了。好酷哦！这一定要照一下这样。摆平盘旋也很久哎哈。可以啦，它这个今天天气好。哎。有一点热气流。头都酸死了。哈哈哈。看起来可以飞超久的哎。我就喜欢它滑翔。对啊。这样有一点像鸟。超像的，真的超像的。他们是要拿枪来打。我们其实用飞机撞，我们不拿枪的。我们最喜欢赶鸟了。哎，它那个控制尾舵有升降的控制吗？还是没有 V 尾控制？对 ，V 尾混控。哎，所以翅膀负责提供升力而已。没有错。很屌哈。很屌。坐一下。会不会很难搞啊？这个只要有指点就简单了。哦，那一定要来听一下。那我完全没有失速的问题呢。